新竹人准备学台风哩，有一搭攻击共产党主义团体，有鬼顽皮案发。从民国60几年是鬼法多见，46年嘞，多见都还蛮遵守，还蛮开发，尤其民众观察。同时向市民代表澄清，希望公部门就交代来开发，将其变作共产。做白事总把路同发现今日路口交通量过大，不过地界上空的土地是上草大路无人治理，也是工业工业的一天梯，有4.5公顷，几百多斤接近46年呢。现在大部分的土地是私人的，被道外友好废弃使用，民众就要求尽快整肃。公益公园呢，是我们竹北哈西区这边最大的一个公园的预定地。那可是摆了10几20年哈，那始终是没有去征收。那附近居民其实一直期盼，公所、县府这边可以赶快的征收，然后来开辟这个万坪公园。办理征收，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很大笔的一个数目，可能要几十亿。那以竹北市公所来说，我们目前是没有这个能力去办理征收。现在我的整数土地是公所的财政归难负担，所以就建议用用借移转方式，也就是私人土地跟公有土地来交搬，也是公所进行执法文件去调查，来征询土地所有权人的意见。韩家市民代表是认为公园状况有水准，所以建议是公所用历史景观再行计划来争取中央经费补助公园。因为文化部即将在我们竹北东区的东兴镇，做一个前瞻计划的一个景观改善的工程，刚好公益公园的北侧这边就是我们传统竹北西区的一个老的水圳新社圳，那希望也可以搭这个顺风车一起来做一个公园的开辟。针对公益公园呢，我们还没有提这个前瞻呢，因为我们认为这个跟前瞻里面所能提出的要点里面可能会有一些困难存在。彼得的保障提出的建议，韩家某本业的土地地界限，有民众就建议跟土地改变。对亚市公所来讲，检查会提出题目边界，也就是都市计划规划的检讨，晓得文件调查的结果出来，也会用大部分提出的意见来做评估方向来决定。下个新闻，我们要先做报道。